盂蘭法會。朋友所託，希望我幫忙發以下消息，大家可留意一下。一善堂盂蘭法會通告：本堂僅定於農曆7月13至15日，即西曆2026年8月25日至27日舉行盂蘭思親報恩法會，屆時將會虔誦地藏菩薩本願經3課，當晚將於7點45分繞佛，8點開經，歡迎各位弟子報名為經生，先到先得。截止報名日期為西曆8月24日。出席經課之經生及善信，在經課期間必須全日茹素，功德無量。鑒於很多朋友都移民了，但他們又想為祖先盡點孝心，所以今年找朋友用 AI 幫忙做了視頻，然後給一個渠道，大家可做功德。如有興趣捐助，請微信或 WhatsApp 至444-98778，或留言並告知先人姓名、靈的姓名及關係，他們會幫大家呈上，功德無量。盂蘭法會附薦功德如下：一、洋人增福除災積福金榜題名，每位360港元；二、超薦歷代祖先及累世冤親，獨立年為3600港元；三、超薦歷代祖先獨立年為2600港元；四、超薦先人獨立年位，每位250港元；五、超薦先人大眾年位，每位150港元。是否接受超薦，最終決定權在一善堂，所以最好請先詢問再付款。佛說盂蘭盤經西進三藏法師觸法護譯聞如是，一時佛在舍衛國，皮樹給孤獨園，大目犍連始得六通，欲度父母報與報之恩，即以道眼觀視世間，見其亡母生餓鬼中，不見飲食，皮骨連肋，目連悲哀，即以缽盛飯往向其母，無得缽飯，即以左手杖缽，右手團食，食未入口，化成火炭，遂不得食，目連大叫，悲號涕泣。次還白佛具陳如此。佛言：汝母罪根深結，非汝一人力所奈何。汝須孝順，聲動天地，天神地奇，邪魔外道道士四天王神亦不能奈何。當需十方眾僧威神之力，乃得解脫。吾今當說救濟之法，令一切難皆離憂苦。佛告目連：十方眾生7月15日僧至次時，當為七世父母及現在父母，厄難中者具飯百味五果，給灌盤器，香油鼎燭，床敷臥具，盡世金美以住盤中，供養十方大德眾僧。當此之日，一切聖眾，或在山間禪定，或得四道果，或在樹下經行，或六通自在，教化聲聞緣覺，或十地菩薩大人，權現比丘，在大眾中皆同一心，受缽和羅飯，具清淨戒，聖眾之道，其德光揚，其有供養。此等自次僧者，現世父母六親眷屬，得出三途之苦，應時解脫，衣食自然。若父母現在者，福樂百年；若七世父母生天，自在化生，入天花光。時佛斥十方眾僧，皆先為施主加咒願，願七世父母行禪定儀，然後受食。初受食時，先安在佛前，塔子中佛前，眾僧咒願境，便自受食。時目連比丘及大菩薩眾皆大歡喜，目連悲啼，泣聲悉然除滅。時目連母即於是日得脱一劫餓鬼之苦。目連復白佛言：弟子所生母得蒙三寶功德之力，眾僧威神之力故，若未來世一切佛弟子，亦應奉盂蘭盆救度現在父母，乃至七世父母，可為爾不？佛言：大善，快問！我正欲說，汝今復問。善男子，若比丘、比丘尼、國王、太子、大臣、宰相、三公百官、萬民庶人，行持孝者，皆應先為所生現在父母、過去七世父母，於7月15日佛歡喜日，增至次日，以百味飯食，安盂蘭盤中，施十方至次生，
願使現在父母壽命百年無病，無一切苦惱之患，乃至七世父母離餓鬼苦，生人天中福樂無極。是佛弟子修孝順者，應念念中常憶父母，乃至七世父母，年年7月15日，常以孝慈憶所生父母，為作盂蘭盆，施佛及僧，以報父母長養慈愛之恩。若一切佛弟子應常奉持是法，時目連比丘4輩弟子歡喜奉行，報父母恩就。南無摩律多謝婆夷娑哈，南無摩律多謝婆夷娑哈，南無摩律多謝婆夷娑哈。但神通尊者滿缽情親，食材入口火焰身，號泣莫能伸，聖教夫塵響戰服持尊。各位善信，大眾吉祥。農曆7月15係佛門重要盂蘭節，亦都係民間尊祖敬親、甘積功德、楷書聖日子。好多人只知7月係孝親超優之月，卻未必清楚盂蘭節真正可由來。原文佛門經典《佛月盂蘭盆經》，經源自一段感人至深、千秋流傳、目連救母孝親典故。盂蘭二字本係梵文音譯，本意為解救度緣之苦。三界輪迴之中，六道眾生輪轉受苦，墮入餓鬼道、地獄道，苦亡者猶如身被倒懸，飢渴無度，苦楚難言，無法自救。這亦是於蘭劫度亡濟、憂拔苦消業的真義。相傳釋迦牟尼佛座下10大弟子之一目犍連尊者，修得六通神通，天眼通徹，照六道輪迴。尊者心念孝親，想要報答父母養育深恩，遂以天眼觀察二世雙親，卻驚見自己母親因往昔業力牽引，墮落餓鬼道之中。當時尊者母親仍燒骨臘，皮包骨肉，日夜受盡飢渴煎熬，無有安樂之時。目連尊者心生大痛，即刻以缽盛滿飯食，奔赴餓鬼道供養母親。無奈業力難違，母親宿世惡業纏身，凡間飯食一入手，即刻化為熊熊烈火，分毫不能入口。無論目犍連尊者如何盡力施救，始終無法解救母親脫離苦厄。神通雖大，難敵業力，一己之力難以轉化累世罪障。無計可施之下，目犍連尊者唯有悲痛頂禮佛陀，懇請世尊開示救度之法。佛陀慈悲開示，個人獨立修行，難以救度累世親眷，唯有暗集十方僧眾清淨功德，方能拔度度緣之苦，超薦七世父母。佛陀教導，每年農曆7月15日，正值增至次日，佛歡喜日，十方僧眾皆下圓滿，道心清淨，是一年之中共增積福超，憂度亡最殊勝的日子。世人若能持此日陰設於蘭盆宮，備辦百味飲食、香花燈果，恭敬供養十方清淨僧眾，借由如法共僧，布施修善，以廣大無量清淨功德回向歷代祖先七世、父母以及六道受苦眾生。此份功德浩大莊嚴，能夠幫助歷代宗親累世父母消除宿業，脫離沙漠道苦，脫離倒懸煎熬，得離幽冥，往生善樹。正因這段孝親度亡、共增積福的佛陀教法，後世佛門弟子年年遵行，舉辦盂蘭盆法會、盂蘭盆齋、盂蘭節，亦由此流傳千年，成為華人文化之中慎終追遠、孝親報恩、甘積陰德、慈悲度眾的重要節日。世人常誤解7月為陰煞之月，其實農曆7月正是孝親之月、慈悲之月、修福之月。盂蘭節的真義，從非為鬼具憂，而是教人知恩報恩、知苦惜福、行善積德，上可超薦歷代祖先，報父母養育深恩，下可喑奪有情眾生，培植自身無量福慧。願大眾深信因果，恭敬三寶，隨緣行善，如法修福。借於蘭書聖良辰，齋戒布施、禮佛共僧，以清定功德回向十方，祈願歷代宗親離苦得樂，往生淨土。
祈願現世眷屬平安吉祥，福慧相增，一切有情，共沾化益，同得善果。阿彌陀佛。